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极客村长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开始之前呢，我想先问一下大家一个问题：在我们收看一则视频的时候，你会比较注重视频的哪一方面呢？我相信很多人都会说到视频的清晰度或者是稳定性。没错，毕竟画面的质感是直接影响到用户体验的基础。但是音质的表现同样也非常的重要，同时也是非常容易被创作者忽略掉的一个问题。我个人认为一篇完整的视频需要有趣的内容、清晰的画质以及高质量的声音。如果其中的音质环节出了问题，可能就会出现以下这种情况。就说你看到这款手机第一印象感觉是什么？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东西就是负责音频制作的器材 Blue Yeti 电容麦克风。这款麦克风相信稍微有些关注视频制作的网友都应该略知一二，它几乎是油管视频达人的标配。首先，它的连接方式非常的简单，一共只有一根线，一头插在麦克风上，一头插在电脑上，至此连接的操作就全部完成了。然后在电脑收音的设置选项里，将收音设备选到 Blue Yeti， 就可以正常的使用了。快速连接简单的使用方式也是我选择它的很重要的一部分原因。连接的方式很傻瓜，但是音质的表现却一点也不含糊。Blue Yeti 在收音模式上的选择可以说是非常的丰富。通过话筒背后的旋钮，可以选择采访模式、指向性模式、环绕音模式、立体音模式。这4种模式几乎可以满足我们全部的创作需求。收音的音质表现，我们通过一组对比来直观的感受一下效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极客村长。那么我现在用的就是 Blue Yeti 给大家录音，然后你们可以听一下这个表现效果是什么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极客村长。那么我现在用的是电脑自带的麦克风进行录音，大家可以听一下效果是什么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极客村长。那么我们现在用 Blue Yeti 给大家录音，然后是加了一个小风扇的风噪，大家听一下这个效果是怎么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极客村长。那么我们现在用的是笔记本自带的麦克风，然后进行录音。我们现在加了一个风扇的风噪，大家听一下这个效果是什么样。除了良好的音质表现、合理的定价， Blue Yeti 在外观做工上也是比较亮眼。以我手上这台黑色版本来看，漆面比较光滑，手感也非常的细腻。把它摆在家里的任何地方，你都不会觉得很突兀。不用它的时候，把它放在那里看着，甚至还有一些赏心悦目的感觉。好了，今天的科技去分享就先到。